韩国最近天天下雨，老公正好休息，今天带他去趟超市，晚饭呢去吃生鱼片。外面又下雨了，老公提前下班回来了，跟他一起去那个大型仓库型超市买点菜。现在大概有1个小时的时间能逛街。我家儿子喜欢的薯片儿，给你做香辣肉丝。这个香菜300克，卖7900，买一袋这个小白菜，2个小白菜6900，将近7000，35块钱。香蕉3680，买一个吧，我家老二喜欢吃。本来晚上要做的是酱牛肉，改变主意了，晚上吃烤肉。买一点生菜，你看苏子叶、生菜啥都有，买一盒6980。买这一袋大葱2980，3000块钱，1.2公斤。蓝莓，2个孩子都喜欢吃，13980，620克，买2盒。买这个做酱牛肉的牛肉，这个是进口的，2公斤39000多一点，将近4万块钱，是换成人民币的话呢是200块。哇，这个羊排卖的好贵呀，94000，1.6公斤，94000，将近500块钱了。出来20多万，大概是1000多块钱吧。今天的晚饭呢，去老公朋友开的那个生鱼片店，正好我老公说想跟朋友聚一聚了。逛超市的时候，朋友来电话了，临时又改变主意了。最喜欢他家这个鸡胗了，这个是鸡屁股还是鸡胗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最喜欢吃。네. 바꿨어요? 这么小的蚕蛹， 엄마 고기 떴어요. 没有你的份儿，不够吃。맛있어요？好吃吗？你跟他再要一点这个鸡翅呗，毛豆。都饿了，小菜都快吃没了。这个是炸的虾，哎呦，好烫啊！最后一个炸虾我吃。要了1份鸡胗，然后还有这个蚕蛹。这个是海鲜面，里面有这个贝壳。我们要的生鱼片。再来一口贝壳。配着泡菜一起吃，很很好吃，看起来很好吃。盖头和菜，面，烫的，什么？烫的。这个吧，这个辣椒酱，包着这个苏子叶一起吃，再来一片生姜，不是，这个是蒜。我家老大说实话是第一次吃生鱼片，以前都不怎么爱吃。寿司给了2份儿，再来一口寿司。这个好像是生鱼片切成条之后，然后跟这个一起拌的。尝一口看看，就是凉拌生鱼片的那种感觉。